个35，三个105。没有，来，记得一个。谢谢，我们要用最感谢的这个掌声，我们谢谢我们的志工队队长，现在正在发包子的嘉森队长，谢谢，还有我们今天所有的志工的干部哈，川局社的哈我们也来用最热烈的掌声来感谢他们，谢谢每一位我们每一位也是都因为我们每一位这个全程参与，而且都没有人那个落掉每个人都很认真的投入，我们也给自己一个掌声，谢谢我们的焕大哥我们焕大哥很用心来让我们可以平安的回到家，还有我们真是要感谢这一位，我们一出发我们就向他感谢的这一位上帝因为我们今天虽然很热可是我们仍然可以很有活泼的这个体力，还有我们能够彼此更认识我们用最热烈爱的鼓励来给我们的主耶稣基督来帮助我们的，来我们给主耶稣基督爱的鼓励，来1、2、1、2、3、1、2、3、4，快，感谢上帝谢谢大家，那我们就可以好好的休息我们预估30分就到有范大哥好，谢谢。手把手祷告手，我们刚才就是在我们志工队最后的回程当中，主耶稣基督教导我们就是要彼此相爱是因为神先爱我们，让我们才能够彼此相爱。即便在志工大队里面有许多的人其实并不是那么熟，但是因为神的爱让我们可以彼此扶持，彼此相爱我们分享一件事今天我们在生活中我们哪里是发现神的爱的呢？还有分享一件我们自己觉得很难爱下去的，有些人就是不怎么可爱的，求神帮助我们我们分享我们家庭的当中也是一样，在哪里我们感受到全家我们是可以彼此相